台视柯文哲参观云林农博公园，他说是来体验绿营执政县市的成绩，而提到了连胜文将宣布参选台北市长，柯文哲语带轻松地说，等连胜文正式宣布的时候再说，他还是走他自己的路。柯文哲南下云林参观农博，提到了连胜文将宣布参选台北市长，柯文哲倒是一派轻松。等到下个礼拜宣布再讲吧。很多事情哦。等他真的做了再来评论吧，没什么嘴在讲，太早了。柯文哲在民进党云林县长参选人李进勇的陪同之下，南下云林提前考察绿营执政县市的成绩。柯文哲强调自己是抱着学习的心态而来，不提整合的问题。那整合本来就是一个艰巨的工作嘛，台北本来就是台湾的台北嘛，所以要去，我一直觉得民进党在南部各县市的执政成绩一直没有很有效的去推销，我觉得他们做得很好。柯文哲前一晚刚在脸书上 po 文，说非要有林洋继正是他爸爸的学生，提到继正愿意当他的助选员，也间接说服了原本一直反对儿子参选的柯文哲父亲。但是面对连胜文的挑战，柯文哲则是老神在在。记者朱显明云林报道。